也对啊，啊，正前你讲啊，你灵魂出窍了后，真侪代志还袂去完成的。啊，比如讲啊，去看阿妈，也是等于厝内啊陪恁爸陪几工啊，也是讲你有啥朋友还袂联络，应该联络呀。我讲我偌用心的，专工哦，把你的手机查出来啊。安尼吼，你要联络啥拢较方便一遍。还是讲，虽然讲你即摆的身躯啊是立领的，无法度用指纹哦解锁，不过你家己手机啊密码，你家己应该知影啦。天顶听讲，伊摕颜色的手机仔给我，敢是在试探？老公，我即摆想要做的，就是好好珍惜甲你斗阵的时阵。我唔知影，我蝴蝶丽玲的身躯会当有偌久，所以我干那就想要好好甲你相处。哥，我是感觉讲吼，你应该转去吼看恁爸。我嘛足想阮爸呀，啊，不过我比任何人搁较了解伊啦。假使讲我转去找伊哦，伊唔但会相信附身这件代志，而且哦，搁会刺激到伊，让伊搁相信一届呢。啊，你无试看嘛，伊哪知啦？万不能恁爸知影讲吼，你转来，搁甲伊讲话，欢喜甲流目屎拢会用哦。老公，无你陪我转去好不好？假使讲爸的情绪若是足激动的，你会当甲我斗相共安慰。哦，好啊，没问题。你哪又过来啊？顶届宝浪甲我讲，妍希的灵魂搁伫个，我都已经真无欢喜啊。想不到连天顶你嘛会安尼，即卖竟然连妍希父亲伫个丽玲身上即款话你也讲会出来，你是感觉欺人一个老大人安尼真好耍？无啦，爸，我真正毋是讲要欺人，要创治你也无啦。好啊，我也唔管你讲这话。到底有什么可能目的？啊，不过这是最后一次啊。爸，我就是知影你袂相信，所以我一定唔敢来找你。啊，若无，我应该较早来陪你。不管你是不是相信我是妍希，我拢想要甲你拜别，请你原谅我，让你白发人送黑发人也不好。你无需要安尼。这个礼数我承受不起，我嘛无想要接受，因为我根本就无相信你讲的话。爸，好啊，你莫叫我爸爸。你若是真是要安尼继续改改改怪，好，我明仔载就请师傅去恁家做法，替妍希超度。爸，安尼害我为丽玲的身躯被人挂出去，我都会无魂无体的。点灯。我本来就无相信妍希会附身伫个丽玲的身上，也毋过，假使妍希的灵魂若确实存在，我嘛是希望我的查某囝会当离苦得乐，莫阁挂碍这个世间，所以我会请法师替妍希超度。爸，我甲你讲，莫阁叫我爸爸，你是听无是无？是妍希爸真正请法师来遮做法，安尼我是安怎？感觉爱我演一出叫做驱魔失败，还是我直接放弃叫做是妍希啊？你搁敢去阮爸面头前继续假哦、喔？你这套阮爸无可能会相信的，安怎？这下他着铁棒哦？妹爷，我人生过遮尼久啊！就无简单，才甲宝娜甲妍希解决。只要给我一点仔时间，一定会当让天顶相信我就是妍希。天顶若是爱着我，我就成功啊！绝对袂当让任何人破坏我甲天顶做伙。你到底想要创啥？你毋是想要对阮爸下手吼？阮爸对你遮尼啊好，佫甲你当作家己的查某囝看待，佫借你钱。你若是伤害阮爸，我绝对替你算账的。阿伯，为着我甲天顶的幸福，只好对你失礼。你起啥的哦？阿伯，我真正感觉对你足歹势，啊，不过我会安尼做，有我有苦衷。你有啥物苦衷？
你有什么理由，就一定要安尼假鬼假怪？爸，你若想要对你不利，你千万别相信伊讲的话。看来妍希嘛对来了，啊，不过你还是无法度阻止。阿伯，这代志有一点仔复杂，咱敢袂当坐落来，我好好解释予你听。好啦，我去倒一杯茶，你先坐一下。你一定想袂到吼，电击棒已经去互动过脚手，这就是你的报应啊！这是啥？这敢是你的物件？爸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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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竟然敢对我爸动手！是跟我作对下的。我只要动手，恁爸爸就会跟你做伙去，你知影无？你，我拜托你，我拜托你，别伤害我爸，放过我爸好不？放过我爸。啊！我哪有这么憨啦？我若是这紧就解决恁爸爸，肯定是会怀疑我的。我已经跟你警告过啊！卡叔讲，你一直做爱，我甲田丁做伙，把我逼到无路通好行，我什么代志拢做不出来。你到底想要从啥？照计划，到王延熙的后头厝，把王世昌这个老的找到我交代的所在。爸，别骗我爸！阿伯，你都乖乖啊，踮伫遮。等下都有人来处理呀，我先走啊。你的囝婿我会好好照顾，啊，佮你的外孙，把我这个新妈妈照顾。你真的无良心恶魔！哎，王延熙，你较早会这么笑，拢是予恁爸爸心歹。你上好这边都爱学乖。阿兰伯，你都卖怪。阿姊嘛，互恁爸仔囝好好相处，等下就有人来处理啊。哇，你袂当出代志啊！辛苦啊。袂啊，不过伊头脚去伤着，爱赶紧送病院。啊，好啦，我知影。你我徛伫遮创啥？紧送阮爸去病院啊！黄丽丽，你敢真正要害死阮爸？阮爸若是有啥物三长两短，就算讲我永生不得超生，我嘛爱去赔命。王延熙，你伫遮对无？那安尼我就直接讲啊啦。恁爸爸即马伫我的手头，所以你上好是乖乖听我的话，唔拿放弃，转去田顶的身躯边，嘛爱伫咧田顶的面头前，证明你确实附伫我的身躯，让田顶完全接受我，把我当作是你，安尼惜命命。你卖笑笑，
你欺骗店店，搁伤害阮爸，我一定会想办法，互你付出代价。看来你还是无认同我的做法。拢这个时阵啊，你还是想要跟我作对？不要紧啦，为着恁爸爸的身体有一寡慢性病，啊，那是因为意外弄到，啊，带起来嘛是真正常啊。既然你唔答应，我只好送恁爸爸去陪你。主手，卖伤害阮爸！你为什么我拢答应你？你主手啊！我问你，你没有听到无？你卖伤害阮爸！你为什么我拢答应你？你主手啊！阿达伯，我今麦跪落来，我拜托你啊！歹势啦，妍希，我袂记你，我听袂着你讲话呢。啊！不过看这电话收甲遮尔啊厉害，你即马应该足紧张的吼。啊，无安尼啦，你予电话失一摆，表示你讲 yes； 失两摆，表示你讲 no。你看安尼好无？即马你着甲我讲你的答案。安尼就对啊嘛，你较早答应，都无代志啦。我这个人哦，嘛不是心肝这么强啦，那不是你逼我，我乃忍心伤害阿伯，还佫有宝娜。想好是安尼，宝娜若不是我把伊爸救出来，无天高，伊早已经去予你咬死。明仔你就先教我去把宝娜放出来。然后你甲宝娜两个人，跟我斗阵转去田顶因家。伫个田顶的面头前，证明我就是你，让田顶相信。等田顶完全接受我，甚至甲我结婚，恁爸爸就会完全无代志。以后逐年的清明普渡，我拢会去拜你，就算是答谢你这个媒人婆。啥？黄丽玲若对我出手，连恁爸拢敢动？这小查某，我真挡袂住啊！要报警，把伊抓起来。宝娜，你先莫冲动。阮爸即马受伤昏迷，伊根本无遐多指控是丽玲伤害伊的，而且你嘛无肯出面啊！拜托的，人命关天啊！呢，关遮尔济是要创啥呐？是讲即马我当初被关起来啊？然后嘞，敢讲咱就无伊法啊？是？那你一定要先想办法，把阮爸救出来，安尼你就无遐多危险咱啊。刚刚你有啥办法？你能叫我明仔载陪伊去把你放出来，然后搁替伊去到田顶证明，伊确实是我。所以我咧想，你明仔载是毋是会当配合一下？所以你的意思是讲，叫我转去迄个所在，搁加防关哦？嗯。丽玲若是知影你早著去用救助机，伊一定去改心。你若是把阮爸送去别个所在，甚至对阮爸不利，安尼唔对，搁较麻烦。所以我拜托你，你敢会当跟我斗相共？好啦好啦，那安尼刷落来咧，刷落来，咱著甲丽玲去找田丁，趁这个机会救人去把阮爸救出来，等阮爸去用救出来。伊就无遐多威胁咱，咱就直接伫田顶的面头前拆破伊讲的白草话。嗯，袂歹呢，这个办法敢那是就会无唔对。哼，我这个小三克星正义女神，只要当甲黄丽玲这个小查某小三抓起来啊，啥物代志我拢愿意做。哦，那多谢你呢。我若是当活过来，我一定要好好报答你。你哦，也是赶紧想办法，转去你的身躯，莫阁做鬼，阁搞高高低，对我是上好的报答啦。好啦，医生甲恁爸的位置甲我讲，我叫俊男明仔载带人去救伊。